哎呀，尊敬的各位朋友，各位来宾，北京的父老兄弟姐妹们，我想死你们啦！龙年到了，我祝你跃龙门，步步赢，龙飞凤舞，好心情，龙年拱歌一登台，你龙爪一拍就不停。北京的父老兄弟姐妹们，哎，我想死你们了！龙年到了，我祝恁一跃龙门，步步赢，龙飞凤舞，好心情，龙年拱歌一登台，恁龙爪一拍不要停。不，哎，这不我的词儿吗？啊，你谁啊？冯巩。冯巩有这么寒碜吗？哟哟。这就对了，我是数字化冯巩啊啊！看见这肚子了吗？怎么了？里边装的全是大数据。我看里边装的全是大腰子。大爷，啥大腰子呀？你要干嘛？不信咱俩可以比比。比什么呀？今年是龙年啊，咱俩就比带龙字的俏皮话。谁先说？我先说。啊，说吧。跟我比俏皮话，嗯，你是龙王爷的跟班儿。怎么讲？你虾兵蟹将。跟我比俏皮话啊？啊，你就是小龙虾当保镖。咋讲？你就直不起腰来。这位，你啊，龙王爷打哈欠，你好大的口气。你。小龙虾打喷嚏啊，你就没多少底气。没，你龙王爷开滤镜啊，你装什么直播小姐姐？你小龙虾刷火箭啊，你装什么榜一大哥？你小龙虾举双手，你装什么路由器？你小龙虾趴键盘边上装什么小鼠标？你小龙虾背茶壶盖，你装什么大闸蟹？回家，回来，啊，你干嘛去？我回鬼街上班。你小龙虾回鬼街，咋讲？你回不来了，你信吗？不见了，是不是啊？就这个。北京的父老兄弟姐妹们，我。龙年到了，我祝您鱼跃龙门，步步赢，龙飞凤舞，好心情，龙年拱歌一登台，您龙爪一拍就不停。这不全是我的词儿吗？你是谁啊？数字化冯巩，巩二。巩哥是男的。哎呀，男版冯巩早就视觉疲劳了，现在大伙儿都爱看女版冯巩。是这样吗？现在这铁粉们都靠不住，我跟你说，你想干嘛？我要跟你比比大数据，北京的多与少。谁先说？我先说。请。说，2023年北京的蓝天多了，北京的污染少了，便捷的轨道交通多了，掏钱买票的少了。逃票啊，电子支付啊。说开车礼让行人的多了，不为司机点赞的少了。说老婆购物车里的东西多了，那的老公手机里的余额少了。说网上的美女多了，不美颜的少了，美颜的多了，哎，不整容的少了，整容的多了，哎，能分出谁是谁的少了。谁说的？谁说的？不同意，不同意，回去。哎，等会儿，你干嘛去？我回去换张脸，换个男的啊。北京的父老兄弟姐妹们，我想死你们了。龙年到了，我祝您鱼跃龙门，步步赢，他都会了，龙飞凤舞，好心情。
迎龙年拱歌一登台，您龙爪一拍就不停。别说了、又来一位，你是谁？我啊，我是拱三儿啊。这俩大牙跟白板似的，是吧？我这俩牙是白板吗？这是芯片。你这芯片里装的是什么呀？全是北京地名的大数据。这怎么就……我跟您来一个北京地名对联，您敢比吗？敢比。那我可先出上联了，我上联是吉祥里，我下联是太平庄。你吉祥，我太平，它工整啊，是吧？这个字不错。我大北窑，我小西天儿，你大我小，讲究啊。我一亩园儿，我六里桥，你一我六，它巧妙啊。好好好。我龙须沟，我马连道，我虎房桥，我侯石崖，我龙须沟虎房桥，我生龙活虎，我马连道侯石崖，我骑马遛猴。有这么遛的吗？好好好。我新发地，我菜户营，我廊伐，我鸟巢，我新发地廊伐，我新郎，我菜户营鸟巢，我菜鸟。还菜鸟呢？我鲜鱼口，我九仙桥，我花市，我鬼街，我鲜鱼口花市，我鲜花，我九仙桥鬼街，我酒鬼。咱别连起来说行吗？好好好啊！我北河沿儿，我南沙滩儿，我东翠路，我西红门，我北京西站南广场东，我东西南北全占了。我前门后海，左安门右，我前后左右全包了。我赵钱孙李，我周吴郑王，我说的地名全在市里，我说的地名全在郊区。我这是赵公口、钱粮巷、孙河乡、李氏路，这是科技点亮韵味老北京。我下联是周口店、吴各庄、郑各庄、王新庄，数字建设美丽新乡村。我郝家湾、莲花湾、八大湾、百子湾，沿着美景我去遛弯。我大山子、水堆子、南池子、横街子，我追着幸福我撒鸭子。我走了。不错，我也走了。谢谢。